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中午，等一下到朋友家去聚餐。这个是中式的聚餐，这个聚餐有很多中式的菜。我们等一下会为各位对这些菜做一些介绍，希望各位朋友会喜欢。这是豆腐鱼，这是什么鱼？这个常吃的豆腐鱼，这个好吃哦。这个看起来非常好啊。没关系，凭经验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。这个还在锅的上面。我豆腐煮太久了，等他们等的。哦，这条鱼好，这条鱼好。找吃的地方你找哦。好啊，好啊。这个是饵丝，很细的饵丝。饵丝里面的材料就是蒜苗。这个是椒麻粉皮。这个都是经典的菜。椒麻粉皮，这个叫做饵丝。这个是油焖笋，油焖笋。哦，这个好吃，这三个都好吃。我想你们都大鱼大肉，我这个是吃凉的。哦，凉皮好吃哦。这个是蜜汁排骨，但是看起来很好吃。这个高丽菜，这个高丽菜炒得好轻哦。好的，这是我炒的。这个是鲳鱼，这个是黑鲳吗？鲳鱼，红烧鲳鱼。高丽菜，这里还有腰果。没关系，放中间，放中间，好看啊。哦，这个好漂亮哦。蒜苗饵丝，麻辣粉皮，油焖笋，红烧黑鲳。这个是羊肉萝卜汤。羊肉，羊肉看一下。羊肉红枣，白菜卤。这个是经典的白菜卤。这个是麻油鸡。好高兴，大家好高兴。这个整桌菜。这个可以做，可以上桌喽。哦，这一桌菜不得了。
你先吃，先吃，先吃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一定要吃，一定要吃。今天这个菜真的不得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呀，对呀，这个就是除夕大团圆。我们提前过年，又有羊肉炉，又有白菜卤，还有烧酒鸡、麻油鸡、红烧豆腐鱼、红烧鲳鱼。在家里吃觉得比较舒服，但是比较累。饭后水果咖啡上场，开始聊天了。还有沙琪玛跟茂谷柑。咖啡，咖啡。苹果，苹果。雅尼克蛋糕，雅尼克蛋糕。腰果，腰果。各位好朋友，今天这个聚餐已经结束了。谢谢各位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